有个人讲，这个食鱼那准是食沙巴鱼，因为有真济幼刺，食起来真晦气。不过有个人认为讲，这沙巴卡食起来是真有滋味。伫咧家己关掉一个画红仔册画家，因为家己爱食鱼仔，所以用花香青莲饲沙巴鱼的故事，画出台湾第一套用鱼夹做主题红仔册。画家表示讲，希望透过笑诼故事，互大家轻松看，内容要有实的知识，趁机会了解到鱼夹环境。专心伫电脑顶面画图，这一张一张的红仔图，是咧讲北部青年倒来家己沿海饲沙巴鱼的故事。作者开当磅的时间，为饲鱼仔开始调查核心，哪学哪画，画出趣味的鱼仔产业。读者看了他会觉得很轻松、很愉快，那也可以，同时呢，他也可以学习到一些关于养殖的知识，那还有我们台湾就是水产业的一些发展。因为爱食鱼仔，才想要来画鱼仔的故事，但是想要了解这个环境，敢若爱食鱼仔阁无够。所以，常常来到东石甲布袋访问渔民，想要把鱼仔拄到的问题甲知识完整画出来，变成漫画去把它展现出来，会让年轻人比较想要去做这件事情，或者在学习的上面会变得比较简单。作者表示，故事虽然是家己想出来的，但是册内底勇士的知识，拢有向渔民一项一项来请教。希望这套红仔册会当互人了解渔业的实际情况，嘛会当重视产地对食品安全的重要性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